闷了。我就说我的话怎么今天不一样了？呀，你在做拉伸运动吗？空调里面不能乱钻啊，小猫，你怎么爬上去的？猫猫，你这样很危险，你是怎么钻进去的？猫猫，你臂力好强，我衣柜好久没收拾了，不会长猫了吧？宝宝，你怎么钻到玩偶里面去了呀？你怎么钻到这里来了？你又是怎么钻进去的？小猫也太好了，我的小猫们回来了。